长篇玄幻小说《万古至尊》，作者太医生水。李毅的脸色更是阴沉的要滴出水来，酸溜溜的说道：“谈得好又如何？一分钱也没花，公主半分实惠都没有得到，比起我的妖兽卵来，差得远了。”秦如雪脸上顿时闪过一丝厌恶之色，冷冷地吐出一个字来：“俗。”就连萧亲王也忍不住恶心了起来：“今日之礼贵重，莫过于此曲，若是能再听一次，花再大的代价我也愿意。”李毅更是酸得牙痒痒：“萧统领何出此言？想听的话让他多谈几次便是了。”李云霄轻声笑道：“神曲必须配合天时地利人和，当日紫竹林内有天下第一美女，今日皇宫当中有如雪公主，这才能弹得花神动容。当然这些东西你都不懂，老八，你以前没时间学，以后可得多学一点。”李毅听得怒发冲冠，还好李云霄今天已经不知道是多少次冒犯他了，气了一下之后就恢复过来，重重的冷哼一声，但目光当中杀气毫不掩饰地暴露出来。秦如雪脸上也是闪过一丝绯红，李云霄竟然把他和天下第一美女屈红颜相提并论，顿时芳心大悦，双眸当中含情脉脉。李毅平复了一下心情之后，从席位上站了出来，高声说道：“今日我不仅准备了洛统领和如雪公主的礼物，而且也为萧统领准备了一份薄礼。”萧亲王现在对他没什么好感，淡淡的说道：“萧某武功不受禄，李公子不必了。”李毅的眼中闪过一丝怒气，今天真可谓是事事不顺，全都是这杀千刀的李云霄引起的。他强行张着笑脸说道：“在下听闻萧统领早年跟百战国的武王易小山一战当中受了内伤，一直都郁积在体内无法化解，这次我机缘巧合之下求得了一枚碧水龙晶丹，想献给萧统领。”萧亲王双目当中爆出金芒，动容道：“六级丹药碧水龙晶丹？”就连其余之人也都是露出震惊之色，秦政也是眼中光芒闪动，似乎比萧亲王还要急切：“李毅，此话可当真？”李毅看着众人震惊的目光，感觉终于长了一口气，一下子来了精神，大笑道：“当然。”方真，还不快把丹给拿上来，给萧统领服下。方真乃是李毅的心腹，招揽而来的一阶市级术炼师。他盈盈地笑着出列，取出一个玉盒，轻轻打开，一枚碧绿色的晶莹丹药静静躺在其中，散发出流光溢彩。方真笑道：“只要萧统领服下这枚丹药，体内的瘀伤足以一扫而空，武道之上绝对可以更加精进一步。”萧亲王拿起那枚丹药，如山岳般的身躯也因为太过激动而有些微微颤抖起来。当年一战虽然是险胜，但是自己却伤势太重，这些年来武道不仅不进，反而是步步后退，这让他大为苦恼。而且低级丹药已经无法压制他的伤势，现在已经开始侵蚀他的寿元，若是任由下去，怕是活不上几年了。这也正是他和秦政最为担心的地方。若是他身陨的话，那天水国就只剩下钟离山一位武王了，国力定然大减。这些年来，他们没少派人四处求访丹药，但却一无所获。想不到就在绝望之际，李毅竟然找到了可以完全治好他的碧水龙晶丹，这让他如何能不激动？秦政也是大为欢喜，高声说道：“李毅，你这次功劳巨大，
无论你想要什么赏赐，朕都给你。李仪大喜，急忙拜谢道：陛下，臣希望能够迎娶如雪公主。什么？众人皆是大惊，秦如雪更是脸色瞬间惨白，大怒道：李毅，你这个奴才也想吃天鹅肉？父王千万不要答应他。李毅的目光中金光闪动，他出身低微，虽然现在表面上是掌控了李家，但是危机四伏，没有多少人真正的服他。若是想要彻底翻身，就必须拥有一个好的身份，而成为驸马无疑是最佳之选。况且秦如雪也是标准的大美人，她早就垂涎三尺。秦政也是一愣，顿时沉默了起来，心中暗暗责怪自己太激动了，一下子把话说满，这下如何是好。李毅也是看中了这一点，趁热打铁道：陛下，臣对如雪公主是真心喜欢，望陛下成全。秦如雪看见秦政不说话，顿时大急起来：父王，父王，你不会真的？秦政的眼中露出一丝不舍的神色，最终心中一狠，沉声说道：如雪，由不得你任性，李毅功劳巨大，况且朕一言九鼎，你嫁给他朕也放心，朕相信他对你是真心的，否则岂会千般求来妖兽卵，如此珍贵之物送给你。他想通了其中的关节，还想用李毅来牵制李家。女儿虽然珍贵，但比起江山来又算得了什么？什么？秦如雪只觉得一阵凉气从头冰冷到了脚，整个人仿若坠入了万股寒冰之中。一向最为疼爱自己的父王竟然……他万分悲愤地拿出那枚妖兽卵，狠狠地朝空中摔去。他给的这东西我不要了。一道寒光从他手中的宝剑上绽放出来，哗啦，空中的妖兽卵被一分为二，摔落在地上，一滩奇臭无比的粘液淌了一地，整个主宴厅内顿时弥漫起恶心的熏臭之味，所有人都是急忙捂住鼻孔，吃惊地看着那碎蛋。真的是枚坏蛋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变得怪异起来，李毅自己也是呆滞住了，脸上尽是羞愤之意，恨不能有个地洞钻进去。父王，真的是枚坏卵。秦如雪突然大喜起来，急忙说道：你看他如此对我，还说对我是真心的，望父王。秦政眉头一皱，沉声说道：这东西珍贵无比，普通人哪里识得，买到坏卵证明李毅也是受骗上当了。对对呀，陛下说的对，臣也是受骗上当啊，那个杀千刀的卖家。李毅咬牙切齿地说道。秦政朗声说道：李毅瑕不掩瑜，功劳巨大，朕今日就宣布将如雪。慢着！突然一道极不和谐的声音将秦政打断，李云霄淡淡的一笑，轻轻地说道：这枚碧水龙金丹是假的。什么？原本正恼怒李云霄竟敢打断他的话，但这句话说出来顿时震得满场皆惊，所有人纷纷瞳孔骤缩，当着所有朝臣和陛下的面献假丹，那可是杀头的大罪，而且是献给萧亲王，谁敢如此弄虚作假？一时间所有人的目光顿时落在了李毅身上。秦如雪猛地大叫起来：假丹，肯定是假丹，父王杀他的头。他似乎抓到了一根救命稻草，给李云霄投去一个感激的目光，两行清泪流了下来。李毅呆滞了一下，顿时大怒道：李云霄，休要胡言，
这可是我花费巨大代价才买来的六级丹药，你敢妖言惑众？陛下，此人又在胡言，其心当诛啊！李云霄蔑视道：“哟。”李毅一愣，看着那场内的臭蛋，顿时哑口，但那目光足以将李云霄烧成灰烬。秦政也是脸色沉了下来，转头看向梁文宇：“梁大师，你看这丹药。”梁文宇上前仔细看了一阵，颓然地说道：“陛下，此丹药看上去并不像是假的，但是等级太高，我鉴定不了。”萧亲王按捺住内心的情绪波动，沉声说道：“李云霄啊，你说这丹药是假的，可有证据？”以前的确也有敌国之人故意弄假药给他，几次都差点挂掉，所以他也是心有余悸。李云霄轻轻地笑道：“要鉴定很简单，因为这丹药本身无毒，但是一遇到血水就能产生剧毒，服用下去之后定然是当场横死。”什么？秦政猛地站了起来，暴怒的目光投向李毅。若真如李云霄所说，那李毅其心？李毅额头上爆出了冷汗，急忙转头看向方针。方针皱眉摇了摇头，他这才鼓起勇气说道：“陛下，切莫听这人一派胡言。萧统领服下之后，伤势全好，就证明了此丹为真。”李云霄冷笑道：“若是服下去横死了，杀你狗头能抵得了萧统领的命吗？”李毅怒道：“绝不可能有事。”李云霄针锋相对道：“服下的一段时间里是没事，但是萧统领体内有内伤，若是丹药遇到了血，这事情就大了。不信的话可以试一试。”“是啊，怎么试？”李毅冷笑道：“六级丹药如此珍贵，是没了，杀你的狗头也无法抵偿。”李云霄淡淡的一笑：“很简单，用这丹药沾上人的血，然后找一条狗服下去，若是狗死了，证明是假丹有剧毒；若是时期之内狗没死，证明我说的是假的，杀了狗再把丹药取出来也还来得及。”秦政说道：“好啊，这个主意不错。来人，牵条狗来。今日之事，你们两人当中定然有一人欺君，朕倒是要看看是谁有如此狗胆。”秦如雪的眼中露出强烈的担忧和不安，她生怕自己之事连累了李云霄，担心害怕不已。李云霄给了他一个安慰的眼神，上前取下碧水龙筋丹，淡淡地说道：“老八，拿你的狗血出来。”李毅怒道：“为什么不用你自己的血？这可是你自己提出来的主意。”李云霄冷冷一笑，喊道：“八五二七。”李毅大怒，气得哆嗦道：“你这个畜生，说什么？”李云霄用手朝着孟白一指：“我喊他，我新招的低等下人，编号八五二七。”他大喝道：“八五二七，还不快过来！”